小时前把你紧紧拥抱，当一个让你抓牢，隔绝你所有的烦恼，温暖的稻草，能这样就好。他们两个真的在一起了、哦、我也好想谈恋爱哦。哎呀，好想牵手哦，我什么时候才能去找他？哎呀，现在不是羡慕的时候吗？他们整天黏在一起，我们的事情怎么办啊？对呀，我们惨了啦。